Hello，各位大家凌晨好，我是星光清华城团长，继续往环岛的路线方向行驶。先来某一家 Seven 吃早餐，吃完再继续往南下骑。
目前在左营车站来喝一下星巴克，然后骑着单速车去高雄一日游，但是也要顺便练投篮技艺，边环岛边练球。骑到了高雄，我也来唱歌一下好了。朦胧之间，仿佛我又看见你的脸，依然带着淡淡忧愁的双眼，忽隐忽现。就当全是一场梦，不必掩饰我的错，无奈的苦笑，不必找牵强的理由，就让它日夜夜刺痛我胸口，让我眼神没有交叠，泪水模糊我的视线。准备好了吗？除了你的世界要如何，你曾渴望的梦，我想我永远不会懂，我失去你你我之间，难道没有剩下一点点，一点曾经刻骨铭心的眷恋让你挂念？我只能说如今我已无处可躲，让我默默黯然回首，让我看尽潮起潮落，除了你这世界要如何，你曾渴望的梦，我想我永远不会懂，我失去你你的一切却依然如此冷清，有谁要来让我清醒，除了你。
Thank you.